在世界尚未破碎以前，光曾居住在一片纯净的土地上。那里没有阶级，没有交换，也没有恐惧，万物彼此回应，如同森林的呼吸。光不曾离开，时间从不催促，真理从未被遗忘。树木听得见人的心跳，河流唱着永恒的旋律。人心清澈透明，没有需要防备的阴影。在那里，自由不是权利，而是一种自然存在的呼吸。那边时间没有消失，只是被轻轻收起，沉睡在看不见的深处，等待着某一天，有人再次找到它。艾洛。